大家好，龙年转运每日一卦。今天我们来玩这个多片 Sveda Small， 之前那个5块钱一张的没赢，看看这个3块钱一张的怎么样。现在看一下玩法一，中奖号码是31、37、36、45，我们的号码29没有，41没有，17没有，40没有，39没有，34没有，22没有，21没有，28没有，最后一个号码46，差一点点，有36，还有45。来看一下玩法二，5块，50，10000，10000，2个10000，3块，20万。20，10块，50，2个50，最后一个有没有机会？5000，好了，这一张也报废了，拜拜。